冠羽画眉。冠羽画眉是台湾特有种鸟类，分布于中高海拔山区。冬季时高海拔食物减少，会降迁至低海拔。个性活泼不怕人，非常容易观察，喜欢成群活动，也常和其他鸟种混群。冠羽画眉实行一种很特别的繁殖方式，叫做合作育雏，就是2对以上的冠羽画眉一起筑巢，把蛋全部下在同一个巢中，全部的亲鸟轮流孵蛋，共同喂食雏鸟。